的实验结果嘛，然后我们实验结果第一个是 outlier removal， 然后我们的 mass 那个 mass 是那种9×9，然后我们的 threshold 设定是 0.2， 然后这是原图，也就是刚刚有说我们有产生4张有杂讯的影像，那这是做出来那种 outlier removal 做出来的影像，就是大家看一下，就是它的结果会长这样子。对，那如果是 contrast dependent outlier removal 的话，它的结果影像就会长这个样子。对，然后就是。这个的话是 smooth replacement 的结果，那这边要注意的是它还有一个 K 值嘛，然后我们刚才有说 K 值假如说是等于0，或是它有两个比较、特别的 case， 就是一个是等于0，一个是无限大，那但是就是我们这里的 K 值设定是 0.2， 所以说是需要去计算的，那它的结果会是长这个样子。好，那接下来是 running median， 那 running median 就是算它的那个四分位差距。对，那我们这边的那个 mass 是那种7×7，然后我们的 threshold 是那种 0.5， 然后算出来的结果就会长成这个样子。对，那如果是 mid range 的话，就是把亮度最亮跟最暗，然后相加起来，然后乘以1/2，然后我们的那个 mass 是7×7，然后它的结果会长这样。所以，我刚刚有就是前面有说，就是那 mid range 做的话，就是它的结果是完全就是很不好。所以不要弄这个好吧，对。然后再来是做就是 sigma filter， 然后就是说在两个 sigma 之间取它的平均值，对。那它的结果就是长这个样子，对。好，然后接下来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做完这些运算，这些就是那个方法跟它做出来的就是做出来的杂讯，然后来做一个那个就是那个。那个 SNR 就是那个行动那个讯达比，对，然后算出来最大值的话，就是如果是用 uniform 的，就是随机那个产生出来的那个杂讯的话， sigma filter 会是最好的，然后如果是那个 Gaussian 做出来的话，就是 smooth replacement 会是最好的，然后如果是 salt and pepper 的话，就是 running median filter 是最好的，所以不同的杂讯，不同的杂讯用不同的方法，结果会都是不一样的。那就是我没有办法说保证说你这张影像用哪一个方法会是最好，所以就是如果大家要的话，就是大家自己去尝试看看说哪一个方法做出来的结果影像是最佳的。好，那就做一个小号。奇怪，超出天就是最大，超出
爆，被撞爆，很害怕牵绳直接被撞爆。没有，我爱国语好说的是影像锐利化，那锐利化影像最简单的 Network Master 就是从每个像素当中减去它的那个淋域平均值，然后做缩放，也就是说它的这个 S， 这个 S 就是一个缩放常数，然后这个 Y 呢都是中心点的像素值，然后 K 呢是一个分数，那课本上面是说 K 这个分数呢值在五分之一到就是三分之二之间是一个最好的。那如果 K 越大的话，那影像就越锐利。对，好。然后 mu 的话就是一个淋域平均，然后这个淋域平均值呢，可以用中位数来代替，这是课本上说的。对。等一下，你把我原来最原始的版本把它叫起来先。嗯。对，最早的那个。最早，你看他刚刚的那个公式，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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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 ，OK， 那个啊，课本上他用的是，哎，你把它播放对。课本上用的是这个公式啊，但是这个公式你看不大懂哈。其实这个公式相同的是这个公式了哈。那个啊 ，mu 的话就是以引体的平均为主嘛，对不对哈？啊，你跟平均哈，如果你比平均还大的话，比如说这个那个 rs 弄成2好了哈，那这样是什么意思？你以平均为主嘛啊，你如果比平均还大的话，对不对哈？你把它弄成两倍的话，那是什么意思？量的会怎么样？会更怎么样？你如果比平均还量的话，你会变成怎么样？会更亮，对对对。啊，反过来来讲哈，你如果比平均还暗的话，对不对？那你这里用二的话，对不对？你就会变成比平那个越比平均还暗的话，会变得越怎么样？越暗，对对对。所以你这里用三四都可以哈，你都可以变得比平均还亮，还是比较暗哈，要放大。啊，其实这两个式子是一样的啦，只是你这里的这些式子不是那个是要做一下转换，这样子看比较看得清楚的，哎哎。所以把这你的抛空，你到时候把这个公式加进来。好。然后接下来说那个 extreme sharpening， 然后就是极值的锐利化淋域算子。那它是一种适用于就是有较大对比度的区域的影像。那它输出值就是淋域的最大值，或是最小值。就是也就是说，就是它与那个中心点位置距离最大或是最小。嗯、那就是假如说它看哪一个极值比较近，它就输出哪一个。也就是说，假如说我中间的那一个中心点位置是3，然后呢，我的极值是6，然后我最大值是6，然后我最小值是4，那我们4跟3比较接近，所以我的输出就是4，对，就是这样子。好，那这边的话就是这个是 erosion 嘛。然后就是那个 dilation， 那它也可以就是它等于就是 erosion 的意思，然后它也就是等于是 dilation 的意思，对。灰阶的 erosion 跟灰阶的 erosion 跟灰阶的 dilation。对啊，当我们的那个Windows 就是那个我们的 mask 通通是零的时候，我们灰阶的 erosion 就是取 log 的什么？前面，对啊。就是取 local 的
密密麻麻，对吧？对，嗯，对，嗯，对，啊，如果那个啊是那个啊 dilation 的话，就是群落后的嘛，哎，对对对，没啊，所以下面是你要解释哦，所以下面是就是，比如说我们这是中这是一个点，然后这是它的 minima， 然后它减掉 minima 的距离小于慢性秒减掉它的数值的话，那就代表说它就是用 minima 来代替，因为它的距离比较小嘛，比较接近 minima， 比较接近 minima， 所以就变成 minima， 哦，所以就是变成 minima， 对，嗯，那如果就是反过来的话，就是越接比较接最接近 maximum， 那所以就是它就是用 maximum 来做替代。嗯哼，这样的话呢就会 sharpening， 就是它会就是把它影像的那个边界就是做出来，就是比较锐利化。嗯哼，好，然后接下来七至四章要说的是边缘检测。那影像边缘第一个就是比较直观的一个概念，就是说就是两个像素之间的边界，然后就是当两个像素之间的亮度只有明显不一样的时候，它就是一个边，也就是说假如说一个是零一个是五，它很明显不一样，所以呢它就是一个边界了。那主要目的就是要找出灰阶中有剧烈变化的边界值。嗯，那 edge 的意思就是说亮度有图案的抬升或是下降，这就是 edge。 那这边的话左图就是一个雕塑的一个影像，对，然后右图呢这一张就是一个有显著亮度边缘的一个影像，对，那影像当中边缘这些边缘都是一个影像的轮廓，也就是说亮度在整个影像当中图案有图案之间的变化，就像这边跟这边，然后它有图案之间的变化，那它的边就会显现出来，对，但是就是一般的影像所谓的边其实不见得会对应到实体物质的边，那因为说就是像说这个影像它这个那个雕那个就是物品，它会打光，所以说有时候打光的这个边界，它其实明明就不是，就是它明明就不是这个物体的边界，可是它还是会秀出来，就是说因为这打光下去，这边是亮，这边是暗，所以它这个边界也会显示出来。那我们再说，我们如果说一个成像系统不存在任何的模糊或是取样还有量化的情况之下，那出现的影像有这三种，影像边缘。那第一种是 step edge， 那第二种是 roof edge， 那第三种是 line edge。 那 step edge 就是被称为就是阶梯边缘或是被称为布边，那它就是影像亮度有明显的不连续，也就是说像这里零，然后突然之间变25，然后这样子的话就是完全的不连续，那这就叫一个 step edge， 就是你会看到就是很明显就是这样子，然后突然之间这样子，对，左暗右亮，左暗右亮这样子。然后第二个 roof edgeRoof edge 就是屋顶边缘，对，它中文叫屋顶边缘。那它就是影像亮度当中第一个偏差，偏差中不连续，也就是说它会渐渐的变亮，然后又渐渐的变暗。那这样的话就是一个突然之间，应该是要原本我们理想状态应该就是越来越亮，可是它突然之间变暗，那所以就是一个变成有一个屋顶的造型，对。那第三种边缘，第三种那个 edge 就是 line edge， 那就是。线条边缘，对，那线条边缘比较简单，就是理解成为两个 step edge 加在一起，就是这边一个 step， 就是这边一个 step edge， 然后这边又一个 step edge， 那两个 step edge 靠得很近的话，就会变成一个 line edge， 就是它会有一个 line 显示在那边，对，都是这边是暗的，然后这边突然间变很亮。那这三种边缘当中我们最常见的就是 step edge， 所以我们后面讲的都是 step edge 而已，我们其他这两种都不会讲到，对。好，那我们要做就是这个跟作业有关，嗯，这个作业第一个部分，好，大家仔细听，对，这是第二份作业，嗯，那第二份作业是，你先讲，我们再跳过去那里。所以那个我们的话是在下去那个礼拜是12月3号，对，嘿嘿，好，那就是12月3号要写出来，嗯，对，那就是要生成，就是底下就是做这些那个边缘检测之后的结果，对，那结果的话如果要展示的话，就是底下这边有说，就是弄那个 Robert， 那这等一下会介绍，那这边就是弄 threshold 是12的时候，它就显示出这张影像。那这个是那种衰瘦是20的话，就会产生出这张影像。是 preview。哦，
对，然后这是手表，手表 no threshold， 哦 ，sobo， 那那个 threshold 是那个38的时候，可以这样讲。那 spread and chain 就是弄那个做那个边缘检测的话，然后 threshold 是30，然后就会产生出最大影响。那这是 crush， crush。然后也是就是做出来的话就会产生 threshold 是135，然后做出来就会产生这张影像。那这是 Robinson， 对，然后 threshold 是43就会产生出这张影像。那这是 Navatia， 然后法布，然后这是5×5的 mass， 对，然后它的 threshold 是12500，对，好，这是第二个作业，这样子有问题吗？我们先回去仔细讲了，你现在在问他，好。好，这是第二个作业。第二个作业就是产生其他影像之外的。好，第一个做的是 Robert Operator， 那它是使用2×2的 mask， 然后来计算。沿着两条对角线方向边缘的梯度，然后也就是这边的梯度跟这边的梯度，对，那这是最简单的边缘检测运算方法，然后也就是说它只是在用影像的垂直跟水平的差分的近似值来计算它的梯度，那令我们的 R1 就是从第一个 mask 做出来的值，然后 R2 就是从第二个 mask 做出来的值。然后我们的那个梯度大小，这个就会是 R1 的平方加 R2 的平方开根号，这就是我们的梯度大小。那我们因为我们做一阶微分的时候可以凸显出高频的地方嘛，然后所以说就是边我们的边都会是比较高频的，所以我们只要考虑一个点的差分就可以知道是否是边的。那这两个 mask 微分下来的话就会是旁边这个，也就是说就是f 的 x 加一，然后减掉这个，就是它的一阶微分，因为它的那个 delta x 会趋近于零，然后因为趋近于零，但是因为是电脑对 pixel 值的话就是一，对，所以它会趋近于一，所以说它的值会等于这个。所以就是用什么来近似什么？用什么来近似什么？用差分来近似微分。用差分来近似微分。然后就是 Rob 的运算值做出来的结果。那这里我们的 threshold 是设定是30，对，也就是这应该是跟刚刚那个结果应该是一样的，对。好，这是作业的第一个部分，大家有没有问题？好，没有问题，那我们看下一个配。那第二个部分是 Pivot 这个方法。Pivot。好。然后这个方法跟刚刚那一个方法不一样的地方是，这里是3×3的 mass， 然后刚刚这个是2×2的 mass， 对，然后它也是就是计算这个 mass 的出来会等于一个值，然后这个 mass 出来会等于第二个值，然后将 p1 的平方加 p2 的平方开根号会等于这个梯度大小，那它的那个梯度方向的话就是会等于 arctangent 的 p1 除以那个 p2， 这就是它的那个梯度的那个方向，对，好，然后这就是它做出来的结果，这样子有问题吗？大家可以看出来它的边的宽度怎么样？比刚刚的那个，Roberts 比起来怎么样？对，为什么？因为它是33。对，因为它是33，对。好。就是它的边会比刚刚这个的边会比较粗一点，因为它是3×3的 mass， 然后这是2×2的 mass。好，我们是最就是最简单的方法，对。然后这个是比较精简一点点。所以 Pivot 的大家有没有问题？好，没问题，我们再下一个看。接下来讲 Sobo， 这个那个 edge detector， 那这个 detector 跟刚刚那个 Pivot 唯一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它在这边。它的 mass 的中间这边，它是两倍，权重值会变2，所以它这里是负2，然后这里是2，就是它们两个的差距就是这样子。然后它一样，它的梯度大小就是 S1 的平方加 S2 的平方开根号，然后就会等于它的梯度大小。然后它的梯度方向呢，也是
就是 arctangent 的 S1 to S2， 这是它的梯度方向。好，那这是 SOBO 做出来，然后 SOBO 呢可以被可以用2乘2的平滑，然后再乘以2乘2的梯度做出来，然后做就是两个 mask 做 convolution， 然后就是 convolution 结果就是负一负一一一嘛，然后再往右边一个，然后也是负一负一一一，然后下面然后也是就是这样子加总之后，你就会产生这些加起来，然后你就产生这一张影像。那下面一样我就不做了，对。那这是做出来的结果，这样子有问题吗？没有。好，没有点亮就下一个。再来就是 Vuex 跟 Sobo 两种方法其实都是一样，但是他们会存在一个问题，就是他们第一个就是他们对于就是杂讯很敏感，就是说假如说这个杂讯很明显的话，他们反而会做不好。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可以用一个方法，就是我们先做平滑，就是先做一个 smoothing， 那 smoothing 完之后再做那个边缘检测的话其实就可以，但是就是这样子的话又会产生一个问题，就是它会把比较靠近的一些边缘会平滑掉，所以也是不太行的。对，那所以会有这个 Friedan Chain 这个方法。那 Friedan Chain 这个方法有九个 mask，那也就是说每一个像素都要做九次，然后就是其中四个 mask 是在做那个找那个影像中的 edge， 那其中四个是在找影像中的线条，也就是 line， 然后最后一个 mask 是在用来做那个 smoothing， 也就是平均它的影像。那我这边就是先讲就是这其中两个，这两个 mask 是用来做 edge detector， 所以你会发现它就是线条，就是直线跟那个横线跟直线，对，这样的话是用来做 X detector 的。那它的 gradient 那个大小也是一样，就是 F1 的平方加 F2 的平方，然后开根号，这就是它的大小。那它的那个梯度的那个方向呢，一样就是 arctangent 的 F1 除以 F2。对，那主要它这一个就是它这一个矩阵被这些等一下，应该先说这张。这是它的九个矩阵，就是你把一张影像乘以这九个矩阵，然后再做平均才会是它的结果。但是就是它这些矩阵都被称为一个叫做 orthogonal， 对，那 orthogonal 这个名词就是说就是两个矩阵分别可以转为一个立向量跟横向量，然后将两个向量内积它会等于零，也就是说这边这是就是直的，然后你就把它平放下来，然后横的也把它平放下来，然后这样子做那一集的话，它会等于零。这两就是这些里面这两个这样做都会等于零。对，那这就是它的 mask 的特性。那它比较麻烦就是它要做九次，因为它有九个 mask。那这是它做出来的结果，这样子有问题。那接下来 Kirsch 运算子采用的是八个三乘三的 mask， 然后来对影像来做卷积。那这八个 mask 分别代表的就是八个方向，就是这边、这边、这边、这边，就是八个方向。对，那这八个方向就是你会看到，就是很像一个 compass， 就是一个指南针。对，所以就是也叫做一个 compass 的一个模板。你说的是罗盘？罗盘的一个模板。对。那它这个是取卷积后最大值作为影像的边缘输出，也就是说，假如说这个值做出来，它的影像是最大的，那我的 gradient 就是取这个。对，那它的那个方向的话，就是取45度乘以它的那个 urge max， 那个 argument max 的 kn 的这个数值。那 argument max 就是指说，当就是这个跟就是 kn 是最大值的时候，取其中的这个的变数，对，那这个乘以这个45度就会是它的角度，就是 k 0的话就取零，啊 k 1的话就取零，对 ，k 0的话就取零，然后假如说是 k 1就取一，然后 k 2 k 3 k 4就取四，然后四乘以这个角度就会等于是它的，四乘以45度就会是它的真正的这个那个 gradient direction。对，那这是他做出来的结果。那我的 threshold 是弄30。好， Robinson 跟刚刚的不一样点就是在于说， Robinson 它是比较简化的。对，
它比较简化的意思就是说，它只用到，因为刚刚的这个cache， 这个方法它用到很多的，就是它用的那个 mask， 它的数值比较大。然后 Robinson 它的数值只有零，正负一跟正负二，所以它的数值比较小。然后做出来的结果其实就是它做出来的方法跟那个cache 是一样的，类似对，但是就是对方法都是就是对，但他们的运算值是一样的，然后他们做出来的结果就是这样子，然后 threshold 一样是30，那这样有问题吗？好，再来是 Navita 那个Navatia 跟巴布，那它不一样的点就是在于说它是5×5的一个 complex tempered mask， 也就是它是5×5的一个 mask， 然后也是代表了6个不同的方向，对，然后相乘之后一样就是相乘相除，然后之后就会得到这一项，对，那这样子有问题。那我们说T2 方向跟所谓的 S contour direction 不一样的点是 T2 方向是从暗到亮，也就是说我假如说有一个边是暗然后到亮的一条线，那一条线就叫做就是那个 gradient direction， 那 S contour direction 就是它是沿着边缘的方向，那沿着边缘方向意思就是说不小心闪到了一张影像，对，就是沿着边缘的影像，就是像说，假如说有一个影像当中有一条边，就像说这个那个投影机好了，如果这边是白布，这边是白的，这边是黑的，然后这边的方向就叫做梯度影像，那个梯度方向，那这一条边就叫做那个边缘轮廓的方向，所以说梯度方向会跟边缘轮廓的方向那个产生一个90度的一个差距，对，那。所以边缘轮廓的方向的话，就代表说，假如说这是边缘轮廓的方向，那假如这样的话，就是代表这边是这边假如说是白布的话，这边就是亮，这边是暗，那这边就是它的那个边缘轮廓的方向。然后所以这边就是解释，对，那这边的话可以看到就是这边是白色的嘛，然后这边是黑色的，所以这一个角度就是它的梯度方向，因为是由暗变亮。然后由暗变亮，由暗变亮，但是一个边产生的话是产生在这一边，所以这个边叫做那个 contour direction， 就是它的边缘。对，对，沿着边走的时候，右边是亮的，啊，左边是暗的。就是这一边是亮的，这一边是暗的。的然后所以说他们两个的夹角都会是90度，你会发现就是这边都是90度。那以上的这几种边缘运算值都是由一个垂直，就是任何一种垂直跟水平的 mask 制作而成。那我们所谓的那个 edge operator 需要满足就是底下这四种特性。那第一个就是我们的估计，我们的 gradient 的大小，需要准确的被估计。然后第二个是我们需要准确的估计它的梯度方向。然后第三个是要估计它的 step age， 因为我们刚刚有说就是我们这里面讲的都是 step age， 那我们需要准确估计说它的 step age 的对比性，然后第四个是 step age 的方向性，对，然后 gradient direction 主要是用来做边的一些组织啊，然后选择跟一个连接，好，然后这边它主要就是在讲说就是这是一个多面体物体，然后这是边嘛，所以你这边检测出来的话 ，B 的话是梯度强度，就是梯度大小做出来的影像。对，那假如说梯度大小做出来的影像做二值化的话，也会产生 C， 对，这张影像。那这边我们选择的话，细塔度数是在0度到22度之间，那我们会产生出来的影像会是这一张。那我们会发现就是右边白，然后左边黑，就是这边白，然后这边黑这样子。那我先说一下，就是这是功课的部分。那功课部分有问题吗？就是功课要做出来，就是弄那些运算值，然后需要去检测出那个尼亚那张照片的边缘。
现在投资却毫无头绪，该怎么办？给你推荐我的秘密武器 eToro。 大家都觉得说说谎是一件很不好的事情，可你有没有发现历史上最有名的那些人都超会说谎的？像诸葛亮，诸葛亮就是大骗子，大骗子诸葛亮。对，什么木牛流马、空城计、草船借箭，全部都是死骗子诸葛亮。大家记得草船借箭吗？草船借箭就是他那时候跟曹操说，我们打过去喽，我们一群人今天要打过去喽。然后曹操每个弓箭手都准备好，怎么样发射，让他派出去一群稻草。对，这番现代版是这样，所以我们唐明帝跟你们说，我现在讲笑话哦，要讲很好笑的笑话哦，有派出去 Fight Club， 因为笑声就像弓箭一样，还我，对，所以大家都是死骗子。以诸葛亮这种死骗子个性，我完全不相信，完全不相信他三顾茅庐的前两次是不在家，完全不相信，他一定在家好不好？他一定躲在那个小书房后面说说我不在，说我不在。我知道，因为我妈，我小时候接电话的时候，我妈就是这样啊。我说喂，找我妈妈吗？说我不在，说我不在。他说他不在啊，他过来而且很生气。我妈就很火，讲述不在，你是接电话没好事，最讨厌接。喂，大老师你好久不见。诸葛亮就是那种，前一秒你看到他脸书上面还是绿灯，结果你瞧到哎在吗？不见了。到第三次，到第三次三顾茅庐的时候，诸葛亮终于发现我不在家这个借口已经不能再用，也不能再用。所以他这次，诸葛亮看到刘备他们来，就像每个学生族群看到老人上公车一样。走了没？诸葛亮装睡。然后这时候刘备跟关羽就想说：“那我们就得都醒了。”这个张飞。这张飞的眼睛是雪亮的，张飞说：“俺去他家后面放把火，看他出不出来。”张飞很可怕，张飞就那种死都要出爆你的谎言的那种人。假如说现在有些女生，你不想要参加什么聚会，你就说什么。最近有点筋痛，不想去呢。我就想，张飞就直接把裤子扯下来，你个卫生人，给我舔舔啊！下士不耻下问，不是叫这个。三顾茅庐告诉我们说，你一个人如果要成功，从出社会那一刹那，你就要开始说谎。我从小时候写作文就深谙此理，就是很明白这个道理的意思。然后，就是我写作文的时候，就每次作文一来，我就会写死一个家人。大家都会吧？大家都会吧？小时候那个作文不完全就是死亡笔记本，题目一下来我就想我要成为新世界的神。没错啊，还是有些人是写别的题目，有些人的作文题目是什么妈妈的手，每个人都把妈妈手写超丑，像爬虫那样。对，老师改作文改到刚刚，
我不要去改卖护手霜了。或是家长日的时候偷偷检查啊，刚刚妈妈你好，上次打去你家好像没人接啊，对吧？他随着年龄长大，我们发现谎言的积善一渐渐转变，渐渐从我的作文部开始转到脸书上，脸书上很多谎言，对，你好漂亮，你好正，对，这种就算了，这种我已经习惯了。那我有个大学同学，这真实故事哦，那个就是我跟大学同学跑去整形，然后整完形之后他就 po 一个动态，下面回复都是说什么你好勇敢，我想说哪里勇敢，就是没有勇气面对自己的脸去整形吗？对，哎，大家不笑是因为大家都整过形的，你爸笑太用力鼻子掉下来。哎，真的，他以前丑归丑，可是丑得很自然，现在是丑得很不自然，很超现实的丑法，他打脸重来。而且说谎就人类的天性的，大家每个人只要是人类都会说谎。那现在机器越来越进步，连机器都会说谎。对，每次在等公车的时候，即将进站，12分钟，为什么？刚才龙猫的公车经过，我失去自知之心，我看不到。这些饮水机，解药冰开水食道融化。它最有感觉应该是手机的电力，对，电力，手机的电力，上一秒看到18%，下一秒18%没了。老一辈军工教的很多技术，加油中国！不能出国，只能去哪？小巨蛋。大家都会很神奇，说：“那我去小巨蛋，他们只是想要进去充电，他们不要尊严，只要电源。哦”我是觉得18%那个政策本来就是很不公平，但是我觉得老一辈军工教就是因为知道很爽，所以才去当的嘛。是这样吗？就我打个比方，假如说今天推出一只手机，它标榜的就是说这个手机的电力用到剩18%的时候，它就电力再也不会下降，你什么都不用做，你死都还是有18%，那你还会管电力吗？不会管电力啊，一定整天在公车上在那边滑手机，捷运上滑手机，走在路上滑手机，啊，不好意思撞到你，但我不会检讨，因为我是现代人。继续，那你还会公司滑手机？一直滑滑，根本不会管电力啊！你不会买充电线，你不会买行动电源，因为就算天塌下来，你还是有18%。你到55岁，不是，你到5:30的时候，大家都想说，哦，我要不要充电，充到6:30？你说，哦，我有什么痛？你不会管你的电力吗？但是，一整天下来，回到家，那你晚上回到家的时候，你搭电梯准备上楼，你快到你家那层楼了，电梯突然故障，然后这是一个很老旧的电梯，所以它没有任何通讯设备。你这时候想说啊，没关系，反正我可以打电话求救嘛。手机拿出来，18%没了。他的心声大概是这样。但是我们现在就一直都在怪那些什么18%人，我们都没有想过他们才是被骗的人。就我们都是怪拿着18%手机的人，但是真正要怪的是不是那些发明18%骗人手机的人？今天最会骗人的是政府，政府超会骗人呢、欸。我每次看什么幸福城市调查。每次前三名都有高雄，搞屁哦！谁那么乱来啊？你知道高雄市政府的赤字让平均每个高雄市民负债9.2万吗？哎，在场有没有高雄人帮我掌声加尖叫？这两个可能性，第一个是在场真的没有高雄人，第二个是他们开心不起来。那事实上呢，假如说你是高雄医学院的医学生，你如果接受妇产科实习的时候，他们教你说，如果一个婴儿生出来他没有哭的话，就在他耳边说9.2万。听到没有？刚刚好，我们今天就到这个地方。